对越自卫反击战其实是一场老师和学生的战斗，老师当然是中国人民解放军，而学生无疑是越南军队。在战争一触即发之际，越南上层指挥官把从中国老大哥学来的防御方法不断发扬光大，依托群山构筑成群暗堡，各种火力点寥若蜂窝，加上各种暗壕坑道纵横交错，无数火力点交叉相连，越军指挥官称之为知己知彼，稳操胜券。世界是在变化的，固步自封或者一成不变肯定会被淘汰和遗忘，甚至被毁灭。事实上确实如此。面对越军一贯的战术，高亭战役的总指挥官王尚荣肯定了穿插包围、突出坦克部队战役地位的作战计划，减少伤亡的办法就是投入先进武器。解放军准备在高平投入300辆坦克，用坦克做主战武器，一场利矛和尖盾的战斗开始了。解放军进攻开始，首先是坦克，然后是步兵，紧跟在后面的是重炮。再坚固的工事也经不住重炮的轮番炮击，当重炮推向阵前，无疑比空中轰炸更为准确和直接。解放军经过重炮准确轰击后，开始发挥坦克和步兵的穿插包抄，越军的反坦克战显然过时了。解放军在步兵的指挥下，坦克炮火每每精确击中越军工事，最后解放军的坦克部队在高山丛林对越军发动了包围歼灭战，开创了战史上的新奇迹。越军的战略思维显然没有跟上军事发展的步伐，高级指挥官都凭经验认为，解放军坦克部可能穿过高山丛林和山路，即使得到情报也被指责是谎报军情。解放军却对越军战略估计非常准确，毕竟当过越军的老师，对越军策略、士气、指挥人员性格了如指掌，轮番穿插打得越军措手不及。此战我军只用一天的时间发起总攻，将越军346师全歼，而解放军的损失却非常之小。